不会是蛇吧？完了，这个电话来了就完了。哎呀，这个是要回去上班的电话。大好而长空。昨天下了一场大雨，河里面这水都很浑了。昨天下午我来的时候，涨水起码涨了有差不多1米吧，七八十公分。所以今天挖蚯蚓钓鱼，黄骨鱼。今天带了2条杆子过来，现在刚开始先下一条，让它去探探路。现在我血压有点高，那边好多大罗非。